全身疼痛是一种常见的不适，很多人可能会尝试各种方法来缓解症状，但有时效果并不理想。在这里，我想分享2个非常实用却相对冷门的药物，它们在门诊中经常被医生推荐。第一，双氯芬酸作为非甾体消炎药，无论是头痛、牙痛、腰痛、腿痛、关节痛还是月经痛，几块钱就能解决你的燃眉之急。第二，虫草川贝膏，春天花粉过敏季，不少人开始莫名的咳嗽，一咳嗽就喉咙痒，咳得停不下来，咳久了就胸闷、胸口疼，严重影响睡眠。这时候就可以用虫草川贝膏来日常调理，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有滋阴润肺、润喉止咳平喘的作用，在治久咳的同时呢，还能补肺，像肺虚引起的咳嗽、气喘、卡血、腰背酸痛也可以用。你记住了吗？